去总是犹豫徘徊，也许变调音符就要画下句点。我要请你谅解，情爱红尘无奈，让多少悲哀，相信你一定会明白。情字虽然一段，那份爱留在心中。心已流水悠悠，水也留不住温柔。用心的写下祝福，说声珍重。情丝虽然一段，那份爱留在心中。心已流水悠悠，水也留不住温柔。用心的写下祝福，说声珍重。你早产，生下来红彤彤的，像只小老鼠。小的时候啊，也不好看。人家都说呀，晴凡比孟凡好看，姐姐呀比妹妹好看。我就不信，就凭我郑梅英生的孩子，就比你老爸跟那个死鬼老婆生的差。我从小啊就培养你，弹钢琴、学跳舞、学戏、学唱歌。你十岁上啊，就得咱们省里的冠军。皇天不负苦心人呐，孩子，你呀是越长越漂亮，越来越出息呀，这都是妈培养你的结果的，你知道不知道啊？啊，孟凡，哎呀妈，那都已经快烦死了，你讲什么成颗烂芝麻似啊？哎呀，孟凡，妈说这些是想告诉你，你要有志气，争出一份天地来，找一个有钱有势的好对象。这一辈子啊，过得舒舒服服、太太平平的，你可不能像妈妈我给人家做天房，当人家一辈子不知道感激的后娘。孟凡呐，听着没有啊，好孩子。秦凡呐，还站那干啥呀？还不快把热毛巾给拿过来呀！真是，哎呦，你要烫死我呀你呀！啊，这个死丫头，什么活也不会干。孟凡呐，快别哭了，好孩子啊。来，妈给擦擦。不要啊，孟凡呐，你听妈话，好好练武。等你出了名啊，不怕有一大把的男人来追求你。到那个时候啊，什么耿浩然呢？你连勒都不用勒他，瞅都不用瞅他一眼。人家不想出名，人家只想跟耿叔在一起。你，秦凡呐，你妹妹的事你知不知道啊？你，妈，我知道。你知道？你知道？你怎么不早说呢？啊？你就想看你妹妹笑话，你就想让你妹妹出丑，是不是你？妈，我没有啊，还敢说没有？哎呀，妈，你不要吵了，姐又一直劝我，真劝不行，谁劝不行我？哎呀，孟凡呐，可别哭了啊，好孩子，乖，别哭了啊，别恨我。秦凡呐，还在那干啥呀？还不给你妹妹下碗面去啊？快去！完了，不哭了啊！一会儿妈下点面吃就好了啊！好孩子，不哭了啊！赫然，这事是怎么发生的？孟凡他怎么会？我不清楚，我真的不清楚。你不清楚，我也搞不清楚。你知道。干一大杯，来，干杯。明天工厂还征工人，
们别误事了。我还要去工厂上班。啊。好。一定去，我一定去。大哥，嗯，孟凡年纪还小，嗯，你就不要再怪他了。他现在不懂事，等他长大了以后，他就懂事了。为了一段什么乱七八糟的爱，闹成这个样子，我这个做父亲的，不承认女儿长大了，也难。叫你阿姨已经不对了，你又让她叫你小妈妈，也太过分了。嗯，那个是玩过家家。孟凡，你心里怎么想的，脸上就怎么写出来。任婶是个聪明人，你以为人家不知道你的居心啊？清楚了也好。孟凡，哎呦，爸跟妈跟所有人都清楚了，我心里反而轻松。哎，你在玩什么花样啊？我什么花样也都不想玩啊。我告诉你，我不许你伤害任婶。他当着妈妈的面指着鼻子叫我出去，难道这又不是伤害我？他有权利这样吗？好啊，你以前说有多爱护我，原来全都是假的。你妹妹被人家欺负，哎，你胳膊肘火歪歪，这样还对自己人？我反正不是这样的，你不要再多说一句啊，要不然我就搬你这个房间。坐一点床。快点啦！亲人家多丢脸啊！好，不亲你，不亲你。小刚长大了，妈妈不亲你。小刚，晚上我们让爸爸住在这里好不好？当然好啊，一家人本来就应该住在一起。你有没有觉得我们这次来大陆是来对了？我也不知道啊。父亲是真烦。
慌就来，来这里想一想，来听听师傅的教。你知不知道，西洋人在葬礼的时候，常常会由丧家抓一把泥土，撒向棺木，然后说一声“尘归尘，土归土”，真的好贴切。静茹，你不要胡思乱想。最近我总是爱胡思乱想，越想就会越怕，越想就觉得什么都放不下。而在这种心情底下，眼睁睁地看着那个人小鬼大的孟凡公然地到我的家庭里，想要夺走我这个母亲该做的事。孟凡帮我带圆圆，孟凡帮我陪圆圆，甚至在学校里，我还要看着一个这么年轻，一个这么有活力的身体在我面前轻盈优美地舞着。而我呢，怀孕有病，连站久一点都觉得吃力。理智上告诉我要诚心尽瘁，可是我做不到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静茹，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我可以让孟凡不到我们家来啊，你也可以不用去上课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，我是你丈夫啊？你为什么不信任我呢？我不要你看出我的懦弱，我不要你觉得我心胸狭窄。所以你就假扮伟大，扮得让自己痛苦，让我心疼，可是我又不知道该怎么帮助你。静茹，你这是何苦呢？昨天晚上我听了大哥跟你的对话，我才知道因为我一时的情绪失控，让这么多人都伤心受牵连。今天早上孟凡根本不理我，他说我伤了他的心，我这才知道我错得太凶，错得太离谱。如果我不把我的心思调整过来，你们会因为我受到更大的伤害的。我不要这样做，我真的不想这样子。静茹，还记不记得当初我知道我得了骨癌的时候万念俱灰，可是因为你，因为圆圆，因为我肚子里的小生命，我决定要勇敢，要坚强地活下去。那个时候的胡静茹哪去，到哪去？帮我把他找回来，我要把他找回来，帮我把他找回来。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，我怀里的就是。我说话，我没有跟你说话。你无聊，你才无聊。圆圆，爸爸，爸爸，圆圆，爸爸，爸爸，小刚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对呀，我去念这间幼稚园啊。啊，我干爹是你爸爸。对啊，我爸是你干爹啊。圆圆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刚下飞机就直接过来了，没想到他们两个人读的是同一间幼儿园。这也难怪，这里是塘沽最好的幼儿园了。静茹，你还好吧？李院长替我检查过，一切都还好。李院长在电话里边已经把你的情况都告诉我了，你的心情一直是我最担心的。还可以，谢谢你啊。对我，你不需要说任何谢。圆圆，我们走了。走了哈，爸爸妈妈，我可不可以跟干爹去小刚哥哥家玩？圆圆，好吗？好吗？玩一下就都好了嘛。大宇啊，这样会不会很麻烦你们？不会，一点也不麻烦。圆圆，干爹送给你的。谢谢干爹，我倒是想要这个东西。小刚哥哥，我们来玩好不好？这有什么好玩？我又不是小女生。
来，给你的。小百科，谢谢爸爸。这有什么好看的？小朋友认不认识字？电脑是既迷人又惊人的东西，可以用在火箭和太空小刚，你好棒啊！上，让人们。比别的小朋友多认识几个字就了不起了，你还要多努力。是，爸爸，小刚哥哥好棒啊，是棒棒鸡。棒棒鸡？圆圆啊，谁教你的啊？真是天才。哎，糟了，我的鸡汤。向总，我们出去吃吧。我知道你这样喜欢在家吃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会尽量把汤调在37度。其实你不用这么麻烦，再说你也说过37度汤很难弄的。我知道你医院工作一向很忙，你专程来看我们母子，我真的很感激，我也很高兴能这么做。我真搞不懂，钱大勇为什么那么喜欢我们家的圆圆，硬要带圆圆去玩。是我们家圆圆先提议跟他去玩的。哎，我见过钱大勇的前妻。真的？什么样的女人？长得蛮不错的，很端庄。哎呀，我忘了问他要地址，不然我们就可以去接圆圆了。他不是说过吃完晚饭就会把圆圆送回来的吗？哎，我可以打电话到幼稚园去问小刚的地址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去接圆圆了。浩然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嘛？建国，你知道我不是个小心眼的男人，像你有很多男同事朋友，像何凡他们我都不介意，可是像钱大宇，我就不相信他能够把你当个普通朋友看待。所以这么难得我们两个人出来清清静静的散散步，你也显得这么毛躁不安，小心我的胎教哦。好了，等孩子生下来他就叫小毛，我叫大毛好不好？带我陪我去刘家好不好？这个孩子5点钟放学，现在都8点多钟了，你说他怎么连个人见妈，吃饭了。吃饭吃饭，你一天到晚就知道吃饭，也不说找找你妹妹去，没心没肺。孟凡跟同学不晓得到哪玩去了，要怪你只能怪孟凡，你骂秦凡干什么？咋的呀？你没见他昨天晚上哭那么伤心呢？那万一出点什么事怎么办呢？要出什么事啊？也是他的命。哎，这死老头怎么这么说话呢？哎妈，嫂嫂，我可担待不起。哎呦，浩然弟妹，快来快来，坐坐坐，快坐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哎，金妈，给你跟叔叔跟你婶子泡茶去。金妈呢？别去了，咱们的茶出，小心呐，硌了人高级人的牙。美英，你大哥，你不用泡了。大哥，这点小意思送给你们。这算什么？大嫂，孟凡呢？啊，孟凡。大哥，孟凡怎么了？他一大早就出去了，到现在还没有回来，我妈那儿正着急呢。大嫂，不会有事的，今天下午他还来上我的课。上你的课？你是不是又把他给赶走了？我今天叫浩然陪我来，就是要来跟你们道歉的。啊？道歉？我情绪不稳，误会了孟凡。昨天晚上我的表现实在太差了。弟妹，别这么说。孟凡把什么都跟我说了，他说，哎，怪只怪我们做父母的没有把女儿管教好。不，孟凡是个很有潜力的女孩，将来只要好好栽培，她在舞台上一定会有成就的。弟妹呀，你真这么认为的吗？没错，我相信我的眼光。哎呀，弟妹，你少来了，你少来这边拉拢我父母，我更没有心往这方面。孟凡，那你要干嘛？什么？你就想抢人家的丈夫，干不三不四的勾当？哎呀，老刘，爸，难道这些爱的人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堪入耳吗？我这还说的好听着呢。大哥，大哥，孟凡，你还年轻，
你也会找到比我更合适的对象。现在你就应该像胡老师所说的，把心放在舞蹈上面，不要把心思放在一段不可能的情感上面。毕竟一个人一生只能年轻一次，一生只能爱一次啊，不是吗，葛叔叔？你，大哥，你，哎呀，难道你一定要爸爸打你才能幸福了吗？啊！你打吧，可是我对葛叔爱是打不行的，打不行。一往情深能否当真？找个最深情。心里写下祝福，你一定要爸爸打你才能幸福了吗？啊！你打吧，可是我对葛若爱是打不行的，打不行。你莫凡，莫凡，莫凡，这就是你养的好女儿。咋的？我的女儿咋的了？我告诉你，我知道你看不上我，不如你那金枝玉叶的老婆。我告诉你，当年被我，你早死在牛棚里了。妻不贤，子不孝，在你们面前搞笑话。我拍胸脯，孟凡他再敢打扰你，我打断他的腿。不不不，大哥，这不是我们来的本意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要是不了解，我现在就不会这么难过了。你们回去，我不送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嫂，我们先走。香甜的咖啡，三分之一的巴西豆，三分之一的爪哇豆，三分之一的哥伦比亚豆，这是你最喜欢的口味。你都还记得啊？这个配方是我看着你的反应一次又一次琢磨出来的，想忘也难。可惜，少一个肉桂棒。我找遍了全天津市也没找着，本来想去北京买的，可惜没有时间。伺候像我这么一位丈夫，一定很辛苦啊。你看，他们俩孩子玩得多开心啊！你朋友我见过。我朋友。远远的爸爸。哦。很少看到这样男人，气质风度都好。离了婚了，看男人倒是看得蛮仔细的嘛。没有了钱太太的头衔，我是有仔细看男人的权利。时间很晚了，该送你干女儿回去了。宝宝，送云云还要回来，对不对？宝宝订好了旅馆，明天再来看你。好不好？再见。爸，爸，爸，妈，你不是说要留爸爸在这里住的吗？他要住，他自己该说。你已经把皮箱都拿给他，你还要他怎么说？小刚，我不理你了。小刚，不是我不想留，只是他实在是让我开不了口，开不了口。
好的。我跟你惹那么多麻烦，光是一个孟凡就搞得乌烟瘴气，不得安宁。孟凡只是个小麻烦，而且只要我们安宁，一切都会安宁。你的话好惨啊。想想看，我的事业在顶峰，我的家庭这么和顺，我却要面对死神。浩然，说与不说，这些都是事实。让我们面对事实，这样可以减少很多不必要的猜测，这样比较好。我不许你说，我不许你说。浩然，你听我说。一往情深能否当真，找个最真心的人，再多悲哀我也绝不悔恨，请来陪我过一生。一往情深能否当真，找个最深情的人。流水悠悠，水流不住温柔，用心的写下祝福，说声今天厂里开始应召工人了，耿叔把所有的工作都交给了我们妇女，足见耿叔对我们的器重。而孟凡的任性胡闹，反而让耿叔耿婶不计前嫌地来家里道歉。耿婶的胸怀实在让人敬佩，难怪耿叔对耿婶这样的情深意重。清凡，清凡，清凡。秦凡，是我，江平。干什么？你下来，你下来。我没喝酒。你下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哎，下来。秦凡，秦凡。哎呀，让人看你多不好。什么事儿啊？秦凡，我今天太忙了，所以老公一直没来找你，而且。我还怕你受了气。我上去了。齐凡，我把工作辞了。哎，江平，你知不知道现在工作不比从前，上级分配的算数？哎，你怎么？你别着急，听我说呀。我在一个做建设界的台商那里找到了工作，不但如此，我也在帮人招兵买马，组建自己的班底，所以在外面建工地什么的。这不，白天在公司上班，晚上还得找关系拉哥们。我刚劝动几个哥们儿，准备跟着我下面搏一搏，所以我今天特别高兴，想来告诉你。江平，你有把握吗？瞧你这点出息，想干点事儿就得担风险。我相信你，只要肯学肯干，我会做出成绩给你看的。江平，你也给你自己看，不应该给我看。不为了你，我干嘛使这么大劲儿啊？江平，哎，好了好了，我不说了不说了。好，你早点睡啊。我走了。哎，孟凡，你拿我是气？哎，你嘴巴说我胡闹任性还不够，在日记都不放过我。你看我是气？我当然看了。你就会同情耿叔跟耿婶，一点都不会替我想。你就看今天的，没看别的。谁理你啊？谁要看那么多啊？我才懒得看那些鸡毛蒜皮的小事。我告诉你，日记是一个人最隐私、最秘密的心事。如果你再去碰我的日记，我会很生气的。哎呦。我自己烦都快烦死了，才懒得去看你的日记。你呀，连个恋爱都不懂得谈，还会有什么心事啊？你这张嘴啊，怎么这么贫？哎，孟凡，我告诉你，应该耿叔的事儿该告一段落了，知不知道？我知道，可是我办不到。哎，哎呀，操操你自己的心吧，我自己事情我自己会处理。孟凡，哎呀，睡啦。
开收，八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前腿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一。刘梦凡，你为什么迟到？对不起，我睡晚了。所有的人都在等你，等了你半堂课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对不起，你这种行为会影响到团队的，你该反省。好了好了，快去准备吧。我迟到啊，你可以叫我出去啊，你干嘛对我这么好啊？孟凡，别孩子气了，快准备吧，大家还在等你呢。我爸演，我不演了。刘孟凡。刘孟凡，让他去。我们继续练，好吧？孟凡开始，来，准备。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。小朋友，请问胡静茹小姐在哪里上课？什么小朋友啊？这样讲话怎么那么没礼貌？你找胡老师做什么？我找他有事啊。台湾来的。你到底知不知道胡老师在哪里上课？那间教室。静茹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放心你啊。我很好啊，有什么好不放心的？我想跟你谈一谈，你下课了吗？等我换个衣服。好。真没想到有这么多吴硕平的人来应征。是吴硕平那只大银虫刻薄待人，这些人都有经验，我们倒是省了训练上的麻烦。明天台湾的干部就来了，我对我们的生产充满了信心。没错，我也是。哎，小叔，我跟你说，刚刚我你不在学校里上课，跑到这边来干嘛？因为我撞见一件不该撞的事啊。耿叔叔，是有关胡老师的事。胡老师？胡老师怎么了？胡老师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胡老师他不在学校，有一个从台湾来的男的来找胡老师，长得还挺不错的。葛叔，葛叔怎么都不说话？他是胡老师的朋友，台湾的医生。医生是医生就应该陪胡老师去医院啊，怎么两个人亲亲热热进了温泉酒店，好久都没有出来。温泉酒店。一往情深能否当真，找个最深情的人。一流水一流水一流不住温柔，用心的写下祝福。我们两个人亲亲热热进了温泉酒店，好久都没有出来。温泉酒店他们一起去的。是啊。哎，葛叔，快来，葛叔娘说哪里呀？浩然，你别听他胡说。哎，浩然，浩然。你认为这种事应该来告诉吗？你小小脑袋瓜都装了些什么你啊？管你你不怕，打你你不怕，我。哎，花。你到底看到了什么？你有没有看错人啊？我看错我是乌龟。哎呀，看他气急败坏那个样子，可别出事啊。走。跟我去找你耿叔叔。我不去。你不去，敢做就要敢当，走。爸，我跟你一起去。你留在厂里，厂里不能没人呢。走走走走。爸，给我走。耿浩然，我原来以为你有多爱静茹，原来不过尔。我爱她超过一切。那你就接受我的建议，相信我，我对静茹感情不会比你少。这很难做到啊，耿浩然，
目前我们共同关心的都是静茹的身体，我们都希望她能够活得好，活得久，不是吗？做生意你远超过我，可是讲到静茹的病情，你可是一张白纸，你不要跟我比这个，你会输掉我的静茹。静茹，你老实跟我说，你会后悔嫁给我？你是我这生最好的选择。停车。回去吧。癌症的病患，从不能接受患病的事实，到认知之后的懊恼与沮丧，你都经历过了。我曾经对自己充满了勇气和信心，我也对我肚子里的骨肉许下了承诺，我要尽我的能力陪他出生，伴着他成长。可是因为你怀孕的不是，因为大家唯恐你太过劳累，太过辛苦，为了保护你，你就觉得每一个人好像都夺走了原来属于你的工作，所以你有严重的失落感，是不是？可是现在好像一切的余力和恐惧都一扫而空了。静茹，是吗？是啊。那你为什么一直眉宇不改，一点也不像你所说的那样？在我们准备订婚，你认识耿浩然之后，你就是像现在这个样子眉宇不改。大宇，一定要听以前的事情吗？那个时候你不愿意伤，又割舍不掉耿浩，所以你眉宇不改。而现在你为的是什么？对不起，时候不早，我要走了。静茹，我说这些只想让你知道我是了解你，我要知道你现在到底发生了什么问题。我曾经背叛过你，你实在不必这样对我的。我们坐下来说好吗？你知不知道我在台北是怎么度过？我明明知道你在恐惧，你在疑虑，而我因为我的身份，因为我的工作，因为耿浩然他不允许，因为你不愿意，所以我不能在你身边陪你度过这一切，不能在你最虚弱的时候给你打气，给你安慰。你知道我有多痛苦，我有多自责吗？大爷，我很好，我真的很好。我愿意相信耿浩然他会对你很好，因为你是值得的。可是你心里到底有什么问题？我要知道。你知道吗？我宁愿你怨我的背叛，怨我恨我，而不是现在对我这么的爱护、关心。静茹，我对你的不只是关心，不只是爱护。如果你希望我平静的话，不要再说了。谢谢你听我说了这么多话。我答应过耿浩然，我是以一个医生的身份来找你。而你情绪上的转折，是我这个做医生的该知道的。你现在都知道了。静茹，我来找你的事情，最好不要让耿浩然知道。我是男人，我了解男人的心思。一往情深，能否当真？找个最深情的人。你不告诉我真正的原因，我是不会甘休的。我真的很好。你骗不过我。我用事实证明给你看。事实？就好像你在婚礼上跟耿浩然一起逃婚的事实。我送你。不用。那人呢？如果在房间，我哪找得到？
这种狠心思你也敢说？爸，你怎么在这种地方打我啊？我是你爸爸，打你不应该吗？去了，大家都认为我莽撞，钱大爷是跟省的医生，他们只去谈一谈，我何必小题大做、大惊小怪的？耿叔，如果像您说的那样，你就不会生那么大的气跑出办公室了。我承认我情绪很冲动，因为我是人，不是神。我也有七情六欲，我也会发脾气，我也会不舒服啊。耿叔，我跟你说这么多干什么？对不起，我不该管这么多。其实你耿婶是我抢过来的。孟凡说的那个男人，就是你耿婶以前的未婚夫。我是在他们婚礼上把根生抢过来的。抢婚？对呀。怪不得刚才你反应这么强烈呢。刚刚我到金凡大厦去，我只是想去看一看，可是车子一开出去，我突然想到我这么做对静茹是多大的侮辱啊。这么多年来静茹一直是个好妻子，我怎么能因为自己的妒忌把她想成那个样子？金凡饭店也有咖啡厅，他们也可以坐在那边聊一聊。我是不是很小气啊？我想我去金凡把他们追回来。不用了，他们找不到人，自然会回来。耿叔，不会怪孟凡吧？要怪就怪我那该死的心姐吧。耿叔，谢谢你。我该走了，秦凡，谢谢你听我说了那么多。耿叔，无论什么时候，我都是你最忠实的听众。伤害如今全明白，无所谓曾经沧海，爱过的人该如何忘怀，就让岁月去感慨。如果命运注定要离开，何苦痴痴的等待，两个情人过去和现在，多少淡淡情深，能否当真，找个最真心的人，再多悲哀我也绝不悔恨，请来陪我过一生。一往情深，能否当真，找个最深情的人，忘记悲哀从来无所悔恨，永远相依到来生。情深，能否当真，找个最真心的人，再多悲哀我也绝不悔恨，请来陪我过一生。一往情深，能否当真，找个最深情的人。